今天要聊的内容可能让你重新思考生活，甚至刷新对世界的看法。这一句话只有10个字，却藏着1000年智慧，来自老子的《道德经》：反者道之动，弱者道之用。听起来是不是很简单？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这10个字能让人琢磨一生？甚至有人说，只要真正懂了它，就能受益无穷。这一次要带你走进老子的思想世界。这不是枯燥的课堂，而是一场关于生存、智慧和策略的冒险。不管你是想提升自己的人生高度，还是单纯好奇老子到底想表达什么，这个视频都会让你有所收获。想象一下，如果生活中多一点这样的思考，会不会让你的每一天都更有意思？或者说，当你遇到难题时，能不能从这10个字里找到答案？好了，闲话少说，直接开始吧。正读《道德经》，从道开始聊起。反者道之动，弱者道之用。这话出自《道德经》，听起来高深莫测，但很多人理解的并不透彻。随便问10个人，可能有10种说法。有人觉得它是哲学，有人觉得是生活指南，还有人觉得像心灵鸡汤，随手翻翻就行。可这些说法听起来都挺有道理，仔细一想，又好像哪里不对劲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老子从不把话说得太明白，他留了个谜，等着你自己去解开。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看完一句话，似懂非懂，总想再多琢磨几遍。先从最简单的理解开始吧。有人解释说，反者道之动，就是任何事情发展到极点，就会朝相反的方向走。比如开心过头会难过，低谷之后会迎来转机，东西太满就会溢出来，这些不就是乐极生悲，否极泰来，物极必反吗？听起来很熟悉，对不对？再看弱者道之用，意思是在强和弱的较量里，表面上的强者可能不强，表面上的弱者反而厉害。就像武侠故事里说的，以柔克刚，以弱胜强，是不是很有画面感？想想那些经典情节，高手总是扮猪吃虎，最后反败为胜，是不是有点这个味道？你小时候看这些故事，是不是也梦想过自己有一天能这么厉害？这个解释简单明了，总结起来就是，凡事别太过头，要学会退一步。你想爬得更高，就得先低下头，你想得到更多，就得先舍得放手。越是想显得强大，越要懂得隐藏锋芒，越是想干大事，越要从一点一滴做起。这种思路听起来挺实用，像是一种生活智慧。比如你跟朋友吵架，硬碰硬只会两败俱伤，可退一步反而能解决问题。或者你在公司里急着表现自己，结果同事觉得你太抢风头，可你低调一点，反而赢得更多信任。这种方式是不是生活中也能用得上？再举个例子，你有没有见过那种特别努力攒钱的人？他们每天加班，省吃俭用，想买个大房子，结果攒够了钱，却发现身体垮了，钱花在医院里，最后一场空。反过来，有些人没那么拼，生活过得平淡，最后却因为一个偶然的机会发了财。这是不是很像反者道之动说的规律？你是不是也遇到过类似的事？比如考试前熬夜复习，结果睡过头考砸了，可随便看看书，反而考得不错。这种反的现象，是不是生活中随处可见？可如果只停在这里，那就太小瞧老子了。这句话的真正意思，远不止这些表面道理。想知道更深的含义，就得抓住核心，道。反和弱只是道的2种样子。那道到底是什么？老子开篇就说，道可道，非常道。意思是，能用语言说出来的道，就已经不是真正的道了。听起来有点绕，但其实不难懂。道是万物的根源，是宇宙运转的规律，是那种你感觉得到却抓不住的东西。就像自然界的法则，比如太阳每天升起落下，四季一年年循环，这些你没法具体描述，但它们一直都在影响你。或者想想风，你看不见它，但树叶动了，
你就知道它来了。道也是这样，无形却真实。所以有人把道叫做天道，也就是天地的规律。按这个思路，反者道之动可以理解为万事万物的规律是反向运动，弱者道之用则是万物运行的方式是用弱来发挥作用。是不是感觉有点意思了？这话不只是空洞的道理，而是能套进生活里的东西。比如你追星，特别喜欢一个偶像，每天刷他的消息，可时间一长反而腻了。可你偶尔关注一下，却发现他更有魅力。这不就是反的规律在起作用吗？先说反这个字，它的本意是手心翻过来，意思是翻转、反复，甚至是回到原点。在老子眼里，反是一种运动方式，具体点就是周而复始。想想天地间的变化，春天来了又走，冬天过去又回来，人出生又死去，死去又孕育新的生命。这种从有到无，再从无到有的循环，就是反的最好证明。老子还说过，天下万物生于有，有生于无。宇宙从无中生出有，最后又回到无，然后再从无里冒出新的有。这不就是一场永不停歇的轮回吗？生活中这样的循环比比皆是。比如你小时候特别喜欢吃某种零食，吃多了就腻了，长大后不吃了，可多年后偶然尝一口，又觉得好吃得不得了。这是不是也很反？又比如你跟家人吵架，当时气得要命，可过几年回头看，反而觉得那时候的争吵挺可爱的。这种从有到无，再从无到有的感觉，是不是让你有点感触？老子想说的就是这种规律，没有什么是永远不变的，只有道永恒。再说弱者道之用，既然万物都不是永恒的，那面对这个世界应该用什么态度？老子的答案是弱。为什么不是强？他有一句话，坚强者死之徒，柔弱者生之徒。翻译成大白话就是，太硬的东西容易毁，太软的东西反而能活。人刚生下来柔软脆弱，死后却僵硬无比。草木生长时嫩的能掐出水，枯萎时干的一碰就碎。所以老子说，强大处下，柔弱处上。真正的厉害不是硬碰硬，而是用柔软的方式解决问题。这就是以柔克刚的智慧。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，我们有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，我们已经开通会员功能了。现在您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大家庭，享受会员专属影片和更多独家内容。别忘了关注才知道，并点击小铃铛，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，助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。想想竹子和大树，台风来了，大树硬挺着，结果被连根拔起，竹子弯着腰随风摇摆，最后却没事。这不就是弱的力量吗？生活中也一样，你跟老板顶嘴，可能一时痛快，但最后吃亏的还是自己。可如果换个方式，柔和一点，反而能得到更多机会。比如你犯了错，直接认错，低个头，老板反而觉得你有担当，不会追究太多。这种弱其实是聪明人的选择。再比如社交场合，你有没有见过那种特别爱吹牛的人？他们总想证明自己很厉害，讲得天花乱坠，可大家都听腻了，反而懒得理他。反过来，有些人话不多，默默听着，最后一句话点到关键，大家反而觉得他有深度。这不就是弱者道之用的体现吗？生活中这样的例子太多了。你追一个喜欢的女生，天天送花表白，反而把她烦跑了。可你稍微冷淡一点，她反倒主动找你。这种弱的智慧，是不是比硬来更管用？老子的意思是，别急着站到最高处，哪怕你有这个本事，也要谦虚一点。你有没有见过那种特别张扬的人？他们风光一时，可一旦摔下来，就没人扶他们。反过来，低调的人，哪怕遇到挫折，也总有人拉一把。
因为道的规律就是这样，太高了容易跌，太柔了才能持久。你是不是也有这样的经历？比如考试前特别紧张，越想考好越出错，可放松心情反而发挥得更好。这不就是反和弱的道理吗？反读《道德经》，老子的另一面。刚才从正面聊了道，是从哲学的角度去理解。可你知道吗？老子真正厉害的地方，不只是这些高深的道理，而是它藏在字面下的另一层意思。有人说反者道之动是老子最牛的一句话，但牛的不在于这话本身，而在于怎么反着看它。什么叫反着看？就是跳出老子的表面教导，去看他没明说的另一面。老子讲的是顺道的行道，可几千年来，那些历史上有名的人物，哪个是完全按老子说的做的？他们干的恰恰是逆道的事儿。听起来有点颠覆，但仔细想想，真理往往藏在反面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老子表面上劝你低调，可他自己却是个能看透人性的大师。老子说治大国若烹小鲜，意思是管理国家要轻柔自然，就像煮小鱼不能翻来覆去。可现实是什么样？历朝历代哪个皇帝不是靠强硬手段上位的？想想秦始皇靠铁血手段统一六国，打得敌人没脾气；汉武帝对匈奴穷追猛打，哪有什么无为而治？老子讲无为，但那些名垂千古的人，哪个不是算计周密，步步小心？这说明什么？老子不只是个哲学家，他还是个策略高手。他讲的道，既可以顺着用，也可以反着用。顺道是按规律走，逆道是打破规律，用强硬的办法达到目的。比如得道者昌，失道者亡。这话听起来像正能量，但反过来想，它就是一种策略，让对手失道，自己才能赢。真正的胜利不是靠自己多厉害，而是让对手自己把自己搞垮。攻下一座城不是靠炮火多猛，而是城里先乱起来。比如三国里的故事，诸葛亮不用硬攻就能让敌人内部崩溃，这不就是逆道的玩法吗？你有没有在生活中用过类似的招数？比如跟朋友打赌，你假装输了，让他得意忘形，最后反败为胜。你可能觉得逆道很简单，不就是硬干吗？其实没那么简单。逆道是个技术活，比顺道还难。老子把这门技术藏得很深，得自己去挖。比如古代皇帝靠赏罚管天下，但赏罚的关键在罚，只要罚得狠，位置就稳。可有些聪明人会说，皇上你负责赏，大家都喜欢你，罚的是我来干，我替你挨骂。时间长了，皇帝威信没了，人心都跑那边去了。历史上这样的例子不少，比如唐朝的宦官，表面上替皇帝干脏活，最后却把权力抢了过去。这就是逆道的玩法，但玩不好，最后把自己也搭进去。再比如战场上的例子，两军对垒，你硬冲可能死伤惨重，可如果你假装撤退，引敌人追击，然后设个埋伏，反而能大获全胜。这不也是逆道吗？生活中也能用得上。比如你跟同事竞争项目，硬抢可能两败俱伤，可你假装让步，最后趁机拿下关键资源，这不就是弱中藏的强吗？你有没有试过这种方法？比如跟家人吵架，你先认个错，大家和气收场，最后还落个好名声。所以逆道有风险，玩得好能翻盘，玩得不好就把自己坑了。这就像下棋，象棋是直来直去，你攻我，我攻你，看谁先把对方将死。可围棋不一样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考验的是眼光和算计。比如你下象棋，拼命进攻，结果被对方反杀。可下围棋，你让对方占点小便宜，最后却围住他的大片棋盘。老子讲的道，反着看，就是各种逆道的策略。为什么大家喜欢这个？因为人都有欲望，
都想争。可老子也提醒，欲望太深，玩不了高明的策略。比如你生气的时候硬要跟人吵，最后往往后悔。可你忍一忍，换个方式，反而能解决问题。这不就是逆道的智慧吗？生活中这样的例子还能找到很多。比如你想买个东西，特别急着砍价，结果老板死活不让。可你假装不想要，转身要走，老板反而主动降价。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事？又比如你跟朋友约饭，他老是迟到，你发脾气没用，可你下次故意晚点，他反而不敢再拖了。这种反着来的策略是不是很有趣？恒久之道，生存的终极智慧。每天嘴里都挂着悟道，但很少有人认真想过道到底是怎么来的。如果连起点都搞不清，怎么悟？就像谈恋爱，连对方是谁都不知道，怎么谈下去？这听起来好笑，但很多人对的道的理解就是这样，把它当个装饰品，像出门戴帽子，可戴可不戴，戴了只是好看点。可道不是装饰品，它是个必需品，是让你活得更好的根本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道是生存的法则。人本质上就是动物，只不过是个高级点的动物。古时候，生存竞争残酷得像战场，一群动物拼死拼活，想活下来就得变得更聪明。比如远古时代，食物少得可怜，今天吃饱了，明天可能就饿死。有人学会了用火，烤熟了肉才不生病；有人学会了做工具，打猎才更轻松，这才活了下来。后来社会出现了竞争，从单打独斗变成了群体博弈，想胜出不光靠体力，还得靠脑子。比如部落之间打仗，靠蛮力可能赢一次，可靠计谋才能赢一辈子。比如种地，瞎种可能颗粒无收，可懂了春种秋收就能吃饱肚子。没有对生死的钻研，就不会有道的出现。古代的圣人都是剩下来的人，每天面对生死，所以不得不去思考规律。比如老子生活的春秋战国时期，天下大乱，诸侯混战，普通人朝不保夕。活下来的人得靠智慧。比如打仗怎么赢？不是人多就行，而是得知道对手的弱点在哪。种地怎么丰收？不是瞎种，而是得懂天时地利。有人发现敌人晚上放松警惕，偷袭就能赢；有人发现雨季前种庄稼，收成会更好。这些经验积累下来，就成了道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是你生活在那个年代，会怎么活下去？老子明白，世界上有个东西在掌控一切，让人们为生存拼得你死我活。这个东西看不见摸不着，却能决定你的命运。比如自然灾害，谁也挡不住；比如社会规则，你不适应就得淘汰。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事？比如一场大雨，家里淹了，你再努力也没用；比如公司裁员，你再优秀也没用。老子把这个东西叫做道，只有看透它，顺着它走，才能跳出它的控制，找到活下去的终极智慧。这跟佛教讲的跳出轮回是一个道理。要逃出去，就得看透规则之上的规则。人生有3个阶段，或许能帮你理解这个过程。第一阶段，年轻时你看到什么就信什么。有人跟你说以弱胜强，以柔克刚，你就信了，干什么都不争，觉得自己很聪明。比如你觉得老实做事就能成功，结果干了几年，发现升职加薪的都是会拍马屁的人。你开始怀疑这套道理是不是骗人的。你有没有这样的经历？比如你信了努力就有回报，可努力了半天还是没结果。第二阶段，中年时，你不轻易相信任何东西。比如你听到强者恒强，弱者恒弱，觉得也有道理，可回头一看，自己这么多年也没强起来。一个道理如果不是永远管用，那就是假的。老子说道可道，非常道，能说出来的都不是真道。
它没法用语言完全讲明白，但这不意味着《道德经》没用。恰恰相反，它是智慧的巅峰。老子没直接告诉你道是什么，他给的是一个找到的方法。这个方法是什么？就是反着找，追根溯源，找到事物的本质。比如，为什么有些生意能赚大钱？因为他抓住了人性的弱点。比如电商平台为什么能打败传统商店？因为他看到了人们懒得跑腿的需求。你有没有试过网购？是不是觉得方便得不得了？这就是抓住了弱点。马斯克搞可回收火箭，也是因为他看到了传统火箭浪费钱的毛病，然后改进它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是马斯克，会怎么做？这个世界是个局，高手看破它，跳进去，又在对的时机跳出来。比如你炒股，别人都在追涨的时候，你反着来，低价买入，最后赚了。这不就是反者道之动的用法吗？第三阶段，看透了道，你就知道烦恼都是假的。比如你丢了工作，觉得天塌了，可过段时间发现没了这份工作，反而找到更好的机会。这不就是反吗？又比如你被人误解，气得要命，可忍一忍，最后真相大白，大家反而更尊重你。这不就是弱里的强吗？老子说的道，就是要你学会用这种方式活下去。你有没有遇到过类似的事？比如考试没考好，觉得自己完了，可后来发现，这反而逼着你更努力，最后成绩更好。生活中这样的例子还能找到很多。比如你减肥，天天饿肚子，反而没效果，可正常吃饭加运动，反而瘦了。你有没有试过这种反着来的方法？又比如你想学个新技能，拼命看书却记不住，可边玩边学，反而学会了。这种反的智慧，是不是让你觉得生活更有趣了？反者道之动，弱者道之用，这10个字像个宝藏，越挖越有意思。正着看，它是智慧；反着看，它是策略；深挖下去，它是生存的钥匙。生活中让你烦心的事，其实都是假象。看透了，一切就简单了。比如你今天遇到个难题，觉得过不去了，可换个角度想想，或许这就是个转机。你有没有这样的体会？比如丢了钱包，难过半天，可后来发现，这让你学会了更小心。希望这个视频能给你一点启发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内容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，下期再见。你觉得老子的道还能怎么用在生活中？欢迎留言分享，一起聊聊。关注我，我是才知道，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。